即便是大雨倾盆，依旧挡不住咱们汉哥的自信。汉哥那微微隆起的胸部，肥硕的肚腩，更是把妹子迷得呲嗷乱叫。此时的汉哥和自己的哥们们已经在大雨中颠鸾倒凤，不知天地为何物了。他们尽情地沉迷于自己的艺术当中了。事后，汉哥也不忘发挥自己的淫财本色，一起恋爱，一起结婚，一起步入婚礼的殿堂，一起入洞房。动物还得等到春季来临，但咱们汉哥呢可谓是四季如春。多年之后，汉哥四人终于一起